十五，没有，反正没有什么太胖，现在肚子好饿，吃也没有什么多大关系，你就吃了，真的也没多大关系，也不要想啊，我今天我吃五啊，今天吃了忏悔啊，忏悔啊，怎么？谁跟你记功记过了？你的行为了，你的自己的心跟你记功记过了，所以不要太执着了，不要太执着，持五也没有什么功德了，对了，那当然能够持五最好了，因为很明显的这个饱暖思淫欲，那现在我们当然没有淫没有，但是欲望在，所以你饱暖的时候就会很多妄想啊，要怎么什么什么，就是一大堆妄想，连晚上要睡觉都睡不着，啊，你如果让你饿得没力气，你连打妄想的机会都没有，而且最主要你身它不休息，你心就很难休息。所以一个修行者当然最好还是过午不食，但当然现在很多人有不同的见解，认为我们现在工作太多，压力太大，太忙，所以不能持午。把不能持午变成一种定论，啊，不应该持午，啊，我们又不修苦行，啊，都没有去问问那些人家吃得很自在的，他是在修苦行嘛？他一点都不苦，哪里修苦行？因为你习气重，你不吃你难过，啊，只要迎合你的习气，所以修苦行，我常常讲修苦行，什么叫修苦行？对治自己的习气，真的是在修苦行了，那才苦了，不是不吃会苦了，是想吃不能吃才苦了。你若很自然就不吃，然后会苦两几天都没有问题，什么苦行？不仅仅不苦，而且很舒服很清安啊，哪是修苦行？所以修行，程度千百转呐，对那个不懂的，就讲也没有用。绝对不要修一点点就以为自己 还要去强调你看我都怎么样的，你怎么样是你自己甘愿的，你要这样也没有人叫你这样 你这样你还宣传什么，你自己叫你这样你还有什么好宣传，所以持五啊，不管怎么样不敢不捣蛋啊，真正不捣蛋他也不会跟人家讲，出来就说我不捣蛋，只有一天晚上没有睡下去，他说我在修不捣蛋，对所以很多东西其实不要随便讲，那个都是讲上人法，就是你没有那个功德，然后讲很高的境界，像昨天那个就是，哦，你还讲十三天我，我啊你讲的是交你有什么关系？啊你知影迄是交你有什么关系？